强烈的失重感让女孩猛地睁开眼，竟发现自己正从高处急速坠落。就在这生死一线的刹那，关于这个世界的全部记忆如海啸般涌入脑海。她竟然穿进了一本团宠育儿小说里，成了那个下场凄惨的反派女配蒂塔尼亚。她本是帝国唯一的公主，可与美丽善良的女主薇薇卡斯特兰对比，便暗淡的如同尘埃。卡斯特兰公爵家族可是守护北部边境、抵御魔兽前线的铁血世家，不仅拥有比皇室更悠久的底蕴，更掌控着核心魔晶石矿脉，富可敌国。反观帝国皇室，在原著中不过是个专门刁难主角团的炮灰背景板。为了牵制权倾朝野的公爵家，皇室强行将公主蒂塔尼亚与公爵府最出色的长子雷蒙绑定了婚约。雷蒙卡斯特兰年仅15岁便能独当一面镇守北方边境，沉稳可靠的令人心安。次子利西安和三子拉斯佩也逐渐展露惊人实力，而最备受瞩目的则是没有血缘关系的小女儿薇薇。她不仅是公爵府的掌上明珠，就连身上穿的礼服都是身为公主的蒂塔尼亚高攀不起的珍品。公爵府虽迫于高压接受了联姻，却无时无刻不在谋划撕毁婚约。可偏偏在这个节骨眼上，身为公主的蒂塔尼亚竟对未婚夫生出了病态的执念。这一切的根源都指向她的生母第二皇妃伊莱恩。她本是布莱德利伯爵家的次女，虽有心上人，却因倾城美貌被好色的皇帝强纳入宫，恋人更被秘密处决。病妻遭受重创的母亲早产生下蒂塔尼亚后，便以体弱为由闭门不出，对年幼的女儿也不闻不问，连皇帝也对她失去了兴趣，转而投入第一皇妃的怀抱，连带着蒂塔尼亚也被忽视。尽管容貌酷似第二皇妃美丽动人，从未尝过一丝爱意的蒂塔尼亚，只能以扭曲的方式疯狂渴求情感。他死缠烂打的尾随雷蒙，在他与其他名媛交谈时故意使坏，甚至企图把掺了自己头发的爱情灵药硬灌给他。为了博取关注，他句句带刺，甚至公然羞辱卡斯特兰公爵府，致使两人的关系降至冰点。3天后，从2楼阳台坠落的蒂塔尼亚终于从昏迷中苏醒。回想起前世做过的种种蠢事，他觉得自己蠢得无可救药。仅仅是觉醒了记忆，他便感觉整个人都脱胎换骨了。要是能早点醒悟该多好。现在蒂塔早已被死死钉在了讨厌鬼的耻辱柱上，若只是名声扫地倒也罢了，可几年后长期被第一皇妃当棋子利用了他，最终迎来了悲惨结局。在生母溘然尝试与未婚夫关系降至冰点之际，第一皇妃在他耳边低语，皇帝终将废除你与小公爵的婚约，转而推动薇薇与大皇子联姻。这句谣言成了压垮他的最后一根稻草。崩溃的蒂塔尼亚在薇薇的查理下毒，妄图用如此拙劣的手段杀害女主角，理所当然的他失败了。罪行曝光后，面对雷蒙的质问，他只是一遍遍崩溃哭诉：我是真的爱你啊，可你却一直把我当成被抛弃的垃圾一样看待。而雷蒙的剑就这样冷冷地架在他的脖颈上，吐出的话语比剑锋还要刺骨。你终于明白我这些年来究竟是用怎样的眼神注视着你了。光是回想起这个画面，蒂塔尼亚就猛地打了个寒战。他想不通，这种冷血无情的人究竟有什么值得他死缠烂打，而且他为什么要去欺负那么可爱的小胡子？这根本说不通啊！公主殿下，现在不是消沉的时候。房门被猛地推开，2个侍女不由分说地冲进来，扯下他头上的绷带，连推带拉催促他去梳洗打扮。快点吧，卡斯特兰家的小公爵大人马上就要来探病了。蒂塔尼亚浑身一僵，一想到那个男人冷冰冰的脸，他改变命运的决心更加坚定了。如果一切依小说剧情推进，她必死无疑。一个本不该降生的公主，怎么配与团宠女主角相提并论？这是她拼尽全力换来的第2次人生，绝不能重蹈覆辙。事已至此，必须立刻斩断这令人憎恶的敌对关系，即刻启动逃亡计划，搞一大笔钱跑路，摆脱皇室身份，安稳度日。等着瞧吧，她要堂堂正正、耀眼夺目的活出崭新的人生。公主殿下必须立刻行动了，小公爵大人就要来了，不要担心伤势。现在的您依旧美丽，若您仍觉不安，可以请神官大人前来治疗。只要向第2皇妃禀明，神官大人立刻就会赶来玫瑰宫的。蒂塔尼亚简直被气笑了，他受伤3天，连个神官影子都没看见。如今雷蒙一到，才突然想起要请神官了。他们分明是怕公爵家知晓他这个公主遭到皇室冷遇的真相，致使皇室颜面扫地。更可笑的是，他们让他去求那个对他不闻不问的生母第2皇妃。这座宫殿里几乎所有人都只是安插进来的眼线，无一人真心待他。即便他去哀求，那位母亲也绝不会施舍半分怜悯，而他每一次碰壁都是更深的伤害。公主殿下，只要您开口，我马上就派人去。侍女长纳达利，第1皇妃安插的心腹。蒂塔尼亚心中冷笑，倘若他的母亲拒绝，纳达利便会顺势提议去找第1皇妃，诱导自己主动投诚。从前那个天真愚蠢的蒂塔尼亚，或许早已落入这圈套还不自知，甚至不知道公主本有权直接召见神官。但如今已经截然不同，他连退婚都已下定决心，岂会任一个侍女摆布？蒂塔尼亚看向侍女们，雷蒙不是每年冬季都需奔赴前线吗？那他一定见过很多伤员吧？可像我这样即使受伤了仍然如此美丽的人，他一定还是头一回见呢。所以我根本不需要神官，就这样见他。侍女们立刻慌了，公主殿下万万不可，您这副模样怎么能见人呢？蒂塔尼亚故作疑惑地歪着头，可你刚刚不还夸我美吗？侍女七手八脚地解释，可是公主殿下您从前最讲究仪态得体的呀，怎么你们觉得我现在的样子很丢人吗？还是说雷蒙其实根本不喜欢我？眼看蒂塔尼亚又要发疯，侍女们吓得手足无措。蒂塔尼亚心中冷笑，从前她千方百计怕雷蒙嫌弃自己，如今她倒是巴不得被他嫌弃。
雷蒙小公爵大人道。沉重的木门被推开，那个神情冷峻的少年迈步而入。然而当他的视线落在蒂塔尼亚身上时，脚步生生顿在了原地。而在此之前，雷蒙的副官卡西安一直在不停抱怨，他一定是在装病。皇族的身体是玻璃做的吗？从2楼摔下来就能昏睡3天，这理由未免太过牵强。雷蒙提醒他，这里是皇宫，应谨言慎行，如果是头先着地，很可能会昏迷不醒。可正因在皇宫才更可疑啊，他不过是想借此把您诓来，这种戏码他演了多少回了？雷蒙并未接话，但心底却默许了副官的看法。他想起父亲的教诲，切莫暴露弱点，这场联姻不过是皇室强加的政治枷锁，成年之前敷衍即可。思绪翻飞间，记忆却不受控地回到了初次相见。5岁的小公主披着一头碎金般的长发，亮晶晶的眸子直直撞进他的视线。你就是雷蒙吗？那模样美得惊人，让他生平第一次忘了礼仪驻足凝望。若是他能一直那样纯粹该多好，可惜随着他年岁渐长，那份纯粹的喜欢逐渐扭曲成令人窒息的执念。最让他难忘的是奥尔兰德伯爵千金的那场生日晚宴，他不过是按规矩与寿星跳了一支开场舞，便遇见了蒂塔尼亚即将爆发的怒火。他早已习惯他的哭闹，甚至做好了被他纠缠的准备。可那天蒂塔尼亚整个人像被抽走了脊梁般崩溃痛苦。为什么雷蒙偏偏最不喜欢我？我明明最喜欢你了。那哭声里绝望的嘶哑，曾让他心脏狠狠抽搐，但他不能动也无法回应。作为卡斯特兰的继承人，父亲年迈体衰，弟弟们尚且稚嫩，他肩上扛着整个家族的存亡，扛着北方边境的生死防线，甚至扛着那个绝不能为人所知的血脉秘密。正因如此，他绝不能给予蒂塔尼亚那个最爱的位置。以往的每一次召见，他不过是仗着公主的身份耍脾气闹别扭，嘴上喊着受伤，实则盛装华服等候他的到来，然后还要强词夺理无理取闹，硬要将他扣留在皇宫。雷蒙以为这一次依旧如此，然而当殿门开启，映入眼帘的却是完全陌生的景象。蒂塔尼亚面容苍白憔悴，长发凌乱地散在肩头，身上仅穿着一件破旧的连衣裙，毫无昔日公主的华贵之气，连一向刻薄的卡西安都愣住了，一时竟说不出嘲讽的话。雷蒙还未从震惊中回神，蒂塔尼亚已抬起头，目光平静地看向他。雷蒙小公爵，我有要事相商，可否请无关人等暂且退下？花园里，雷蒙坐在蒂塔尼亚对面，看着他安静地品着茶，动作优雅却透着一种前所未有的疏离。这太反常了，换作以往他一定会揪着他袖口撒娇，逼他心疼自己的伤口，或是因为他未曾说一句想念，便用那双盛满凄楚与渴求的眼睛死死盯着他，直到他妥协。可此刻他的神情从容得令人心慌，最让雷蒙心悸的是他看向他的眼神空无一物，再无半分曾经的痴迷。蒂塔尼亚轻轻放下瓷杯，打破了这份死寂。今日冒昧相邀，是想与小公爵做个交易。雷蒙回神，眉头微蹙。我外祖父家布莱德利伯爵家领地西北部的海伦山上藏有一处铁矿，这是他将我母亲献给皇帝陛下时收到的赏赐。铁矿虽早已废弃，甚至流传着幽灵的恐怖传说，但在矿道尽头之下沉睡着格洛利亚娜的徽章。雷蒙的瞳孔骤然收缩。格洛利亚娜的徽章是建国神话中初代皇帝与4位英雄所持的上古兵器之一。帝国建国初期，皇帝与英雄们击退魔物，与北方构筑边境结界，为整片大陆带来和平。随后神明降临，分别赐予4位英雄火风土水之力，而皇帝则被赐予光之力量。然而时光流逝，皇室的光之力量逐渐衰弱，英雄后裔的家族也随之衰败。为圣卡斯特兰家族固守北方边境，苦苦支撑结界。为了维系这摇摇欲坠的防线，公爵府正暗中搜寻那些失落的上古兵器。这等绝命，害一个深宫公主如何得知？电光石火间，寒芒乍现，剑锋已死死抵在蒂塔尼亚纤细的咽喉。雷蒙周身气息冷冽如冰，你的目的究竟是什么？面对死亡的威胁，蒂塔尼亚并未惊慌。我的目的当然是和你分手，远走高飞，享受幸福人生了。可是这话不能直接说出口。蒂塔尼亚笑了笑，你就当这是我送给你的订婚礼物吧。此外，这桩交易本身也足以让你产生兴趣吧。小公爵素来只在有利可图时出手，不是吗？雷蒙微微一怔，看着蒂塔尼亚突然将杯子里的茶水倒在了地上。我听说贵府的2公子最近获得了一把赤红的长剑，前阵子奥尔兰德伯爵千金的晚宴上，您与他跳了开场舞，收到的回礼是产自当地的稀有石榴石。但以小公爵你极度厌恶社交场合的性情，我推断必有隐情。雷蒙直谏的手微不可察的一顿，那枚石榴石不过是为转移众人视线的障眼法吧，而真相或许正是为了掩盖您已获得绝世名剑的事实。弗朗贝尔之怒与格洛利亚娜的徽章一样，是象征火之力量的另一把上古神器。原著中雷蒙的弟弟利西安正是持此剑之人，但在公爵家他仅被当作普通魔法剑收于陈列室，只因皇室严禁公爵府公开动用神力兵器，为了不引人注目，他们才故意上演一出戏码，转移所有人的视线，以小公爵之名制造社交界最轰动的八卦话题。2公子新剑的来历便在无人深究了，而不知真相的蒂塔尼亚还曾为此大闹一场。你获赠石榴石的时间和那位极度厌恶我的2公子换剑的时间分毫不差。蒂塔尼亚装模作样的擦了擦眼泪，雷蒙大人只在有利可图的时候才会出手，所以我才备好了礼物。可你却突然拔剑相向，我的心啊，痛得快要碎了。雷蒙沉默良久，将剑缓缓归入鞘中。抱歉，失礼了。他凝视着蒂塔尼亚，目光探究。我认识的公主似乎从未有过真实的面目，究竟是谁，竟能让您这般脱胎换骨？蒂塔尼亚干笑一声，指尖无意识地摩挲着杯沿。如果你非要知道，就去玫瑰宫2楼的阳台找那棵最高的树。我只是不小心撞到了头，想法略有改变。
便罢了。您不点破那把剑，是为了增加谈判的筹码，那么您想要什么作为交换？蒂塔尼亚垂眸，时机尚未成熟，太过分的要求只会适得其反。玫瑰宫的佣人们对我怠慢至极。话音未落，他突然将茶杯砸在了地上，瓷片飞溅，映出他苍白脸庞上那一抹破碎的冷笑，宛如一朵碾入泥中的玫瑰。我需要一个骑士和一个侍女，能杀人也能救人的那种。得知公主只是摔坏了脑子，副官卡西安只觉得荒谬，而雷蒙的脑海中却反复回放着蒂塔尼亚摔杯时决绝的神情。若是以前的他，绝不会如此坦然地暴露自己的软肋。或许迄今为止他都在演戏。卡西安倒吸一口凉气，这猜想比撞邪更可怕。他宁愿相信这是个戴着公主面具的陌生人，也不愿承认那个蠢货竟有这般心机。毕竟身负光之庇佑的皇族，怎会如此轻易地被摔坏了脑子？你最好还是接受我的提议。小公爵与公主彼此利用身份互相牵制正合适，况且我们都知道对方的弱点，而且我们的婚约世人皆知，我们没有必要彼此敌对，不是吗？雷蒙目光一沉，您是打算借卡斯特兰之力对抗皇室吗？蒂塔尼亚意味深长地笑了笑，互利共赢罢了。怕你误会，我得声明一下，我并不想逼迫你履行婚约，你可以放心了，因为我现在对你已经毫无兴趣了。雷蒙心头一滞，他想起了那场晚宴上他为他流的泪，那声声嘶喊我最喜欢你了，难道都是假的吗？此事非同小可，他必须面见父亲。就在此时，蒂塔尼亚的房间骤然传来瓷器碎裂的巨响，夹杂着他歇斯底里的尖叫与侍女的劝阻。公主殿下，求您冷静。雷蒙猛地顿住脚步，脑中蓦地闪过他临走时那抹狡黠的笑。对了，小公爵，我提前知会您一声，往后无论在谁面前，我都打算继续像个疯子一样行事，所以请别太过惊讶。从2楼阳台坠落的瞬间，公主蒂塔尼亚突然觉醒，发现自己居然穿进育儿小说里，成为妄图杀害团宠女主的恶毒嫂嫂。为了不沦落到前世的凄惨下场，蒂塔尼亚和自己的未婚夫公爵继承人雷蒙达成了秘密交易，而他的最终目的只有一个：取消婚约，卷款跑路，在这个世界隐姓埋名，潇洒余生。为了实现这个宏大的逃亡计划，蒂塔尼亚首先需要做的就是继续扮演那个令人头疼的刁蛮公主。你们到底把我当成了什么？为什么让雷蒙来嘲笑我啊？房间内瓷器碎裂声不绝于耳，蒂塔尼亚肆意打砸，将侍女们吓得瑟瑟发抖。公主殿下，请息怒，都是我们的错。蒂塔尼亚冷眼看着这群曾让他吃尽苦头的人，心中只有快意。给这些人制造麻烦，简直是这世上最解气的事。等到房间一片狼藉，他才气喘吁吁地停下，看着镜中那个披头散发、眼神癫狂的自己，不禁自嘲，在外人眼里，他大概就是个彻底的疯子吧。可这一切都是他们逼出来的。整座宫殿中，从未有人真正关心过这个公主为何会坠落。其实原因简单的令人心酸，她只是想见母亲一面。看着第一皇妃和皇后都对自己的孩子呵护备至，蒂塔尼亚以为只要自己受重伤，那个冷漠的女人至少会来看她一眼。于是她战战兢兢地爬上2楼阳台，朝下张望。这点高度应该不会死吧？但只要跳下去，母亲就会来了。他既害怕又绝望，反复犹豫着。就在他闭眼准备跃下的瞬间，一个侍女尖锐的声音在身后响起：“公主殿下在那里做什么？又想惹麻烦吗？”受惊回头的蒂塔尼亚脚下一滑，而年久失修的栏杆应声断裂，他就这样径直掉了下去。那是管理的极度失职，更是侍女无理怠慢酿成的苦果，是他们把这个孩子推向了深渊。所以对于他此刻这点微不足道的迁怒，这群人理应心怀感激。侍女们小心翼翼地哄着他，甚至端来了一杯热可可。蒂塔尼亚撇撇嘴，平日里连颗糖都不舍得给他，生怕他发胖影响美貌，如今倒是舍得了。从来没有人关心他的品行如何，之前所做的种种反倒像是纵容公主的恶劣脾性。第一皇妃克蕾欧殿下驾到，蒂塔尼亚转头，只见一位珠光宝气、举止优雅的贵妇缓步而来。哎呀，我的公主，听说你身体不适，我急忙就赶来了。色欲熏心的皇帝之所以指难了2位皇妃，全凭这个女人的手腕与谋略。她头戴历代皇后专属的珠宝星海，就可知她将皇帝拿捏得何等成功。蒂塔尼亚低下头，模样很是委屈。我们的小公主怎么突然这么生气呢？克蕾欧伸手抚摸着她的小脸，仿佛在逗弄一只猫。蒂塔尼亚垂下眼帘，掩去眸中的厌恶。这个女人曾计划在自己生下女儿后便除掉她，只因后来流产无法再育，才转而将她视为妻子。这看似慈爱的拥抱，实则是无声的洗脑。看吧，这世上只有我会心疼，这足以让无知的小公主对她言听计从。克蕾欧是何等精明的猎手，她察觉到今日蒂塔尼亚的异常，特意来套话了。蒂塔尼亚语气怯怯：“皇妃殿下，如果雷蒙觉得我长得丑怎么办？你为什么会这么说？因为我听说真爱是不在乎外貌的，我还以为他会夸我即便受伤了也依旧美。”蒂塔尼亚故意装出委屈的模样，就是要让这个女人以为自己只是一个沉浸在儿女情长里的蠢物。果然克蕾欧笑了，这也是没办法的事。您一直以完美的形象示人，突然这般狼狈，他自然会慌乱。雷蒙小公爵可是位了不起的少年呢，尚未成年便已担任代理家主的职责了。他政务繁忙，您这样试探他，他生气也是理所当然。蒂塔尼亚顺势而上，所以是我做错了。是的，这次是您错了。蒂塔尼亚心中冷笑，面上却露出迷茫。那我该怎么做才能让他不生气呢？仿佛一直在等待这个问题。克蕾欧终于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不如送他一件礼物赔罪吧。我这儿正好有一把稀世宝剑，本想让我的布里安皇子送人。既然可爱的蒂塔尼亚如此伤心，那就由您来送吧。此剑名叫贝里斯帕奇奥，听听这名字是不是很高贵？可蒂塔尼亚根本笑不出来，这明明是把魔剑啊！既然世间存在蕴含神力的上古兵器，自然也有堕落于黑暗的凶刃。贝里斯帕奇奥，这把剑正是试图融合魔兽贝里斯与神圣帕奇奥
失败后的产物。它不仅不是宝物，反而是个会吞噬使用者心智，直至将其彻底毁灭的诅咒之物。在原著中对此一无所知的大皇子布里安，正是持此剑才落得自杀身亡的凄惨下场。克雷欧居然要他给驾驭神力的公爵家送一把魔剑，这分明是要他去找死啊！但此时的克雷欧并不知道这把剑的真身，应该只是想借他的手提前贿赂公爵府罢了。蒂塔尼亚犹豫着开口，可是我实在不好意思接受皇妃您如此珍贵的东西。闻言，克雷欧勾起嘴角，那作为交换，公主能否帮我家布里安一个忙？今年夏天在帝国最南端举行的奉献祭典，由您代替布里安主持，如何？此刻蒂塔尼亚终于明白了这个女人的盘算。皇帝总共有3个孩子，兰德侯爵家出身的第一皇妃所生的大皇子布里安，皇后所生的二皇子艾德里安，以及出身寒微的第二皇妃所生的公主蒂塔尼亚。按照组织，每逢夏冬2季，皇室必须派遣直系后裔前往帝国南北两端主持奉献祭典，往返加上祭祀至少要耗费1个月。如今的皇太子之位悬而未决，正是大皇子争权夺利的关键期，再加上路途遥远，魔物出没风险极高，他自然不舍得让自己亲生儿子涉险远行。但要是布里安不去，这积累明星彰显仁德的功劳就会被二皇子艾德里安夺走。于是这个被皇室厌弃无关痛痒的蒂塔尼亚就被推了出去。就算这次他侥幸从南方活着回来，等到冬天，克雷欧也会毫不犹豫地把他派往魔兽肆虐的北境。但对于此刻的蒂塔尼亚来说，这却是个离开皇宫的好机会，但他不能那么爽快地答应。可是皇妃，路途那么远，路上万一遇上魔物怎么办？克雷欧语气里带着居高临下的训诫，帝国唯一的公主怎么能说这种软弱的话？公主的未婚夫可是在前线斩杀魔物为帝国效力呢。如果您只因这点小事就哭哭啼啼，雷蒙小公爵岂不是会很失望？蒂塔尼亚内心狂翻白眼，但只能点头答应。那我就把希望寄托在公主身上了。克雷欧笑容虚伪而优雅，我会派神官随行为您疗伤，请务必时刻保持仪容端庄，这才是女子的美德啊！看着她潇洒离开的背影，蒂塔尼亚气得牙痒痒，她将侍女们都赶了出去，精疲力尽地瘫倒在床上，心中一片冰凉。即便夏季的祭典是逃离皇宫的好机会，那冬天的祭典又该怎么办？奉献祭典的原始目的是加固封印黑暗的结界，并镇压黑暗本身。传统的奉献祭典由曾为5大英雄家族之一的皇室主持，作为统御一切执掌光之力量的存在，他们与其他英雄后裔联手讨伐魔物，净化周边地域。据说曾经还有一位黑暗英雄，因为力量与魔物相似而遭到排斥，但6大英雄终究只是传说罢了。但随着时光流逝，皇室逐渐丧失光之力量，为了掩盖真相，他们将这神圣的仪式变成了毫无意义的形式主义。当其他英雄家族也相继衰落之时，唯有卡斯特兰公爵家族继续保护着其他英雄家族的后裔，并且通过联姻延续英雄血脉，因此卡斯特兰直系后裔至今仍保有除光之力量外其余所有神力潜能。这就意味着夏季的奉献祭典不过是过场，而冬季那个位于卡斯特兰领地的真正仪式才是重中之重。如果他要参加冬季祭典的话，他就必须长期滞留卡斯特兰公爵府。一想到要在那座宅子里待上1周，他宁可去死。蒂塔尼亚在床上辗转反侧，想到如今自己的处境，竟然连一个可以依靠的人都没有。我好想回家，好想见爸爸妈妈。卡斯特兰公爵府书房内气氛凝重，现任公爵奥尔托神情严肃地看着自己的长子雷蒙，声音如寒冰般刺骨：你最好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，竟敢不向我禀报就擅自行动。